Today we are going to play a puzzle and popular science game. Its name is called Run Bird. Through this game, players will learn the impact of light pollution on migratory bird migration, as well as some measures to prevent light pollution. 然后你们可以相互指点一下。哎，这个地方我没看懂，这个地方是说什么吗？这是什么呀？这是地图，这是地图，这是个大烟囱。好的，这样理解是吧？啊，是的。然后可以把一个钱这样举起来，这样验证为1。然后到时候摆什么卡呀，然后顺便说一下，这个是拆迁嘛，然后是什么之类的材料替换。你就说这个卡要是多一点就好了。我这个花好多耶。哎，没看到，挺好的，那我就可以继续走了。你怎么没有感觉？没事，他们也听不出来的。好，你的呢？这是啥？解二，它是什么东西？你了解二吗？这是就是你碰到了一个低听你的鸟群，然后低听的灯光影响了你鸟群的飞行，所以你的鸟死了2只。先死2只。哦，好，那你飞到那个地方来。好，然后再抽吧。这是啥？这个是雷电雨，停一轮，然后不能飞，然后你可以掩面。那我死不死啊？你不要死，这是停一轮，他们不会飞，就是他们不会走。然后你怎么用实体踢？但是你可以走，你可以走。就是如果你的鸟在规定的时间内，就别人已经到了你的起点，但是你没到别人的点，他也你也一样要赶，在这儿，你也一样是在这儿。好的，那我要抽是不是？啊，你再抽吧。哎，你为什么不说功能卡呀？这个东西应该是有功能卡可以抵的吧？有的，你们可以看一下功能卡。你告诉他们应该用哪一个？我解释干什么？不是卷解释没的。你的功能卡你得需要剪的，死亡。你可以花1块钱把你的2只鸟加回来。啊，然后花2块钱，只花过4只鸟。但是你一人只能用1张功能卡，所以你只能花1块钱。我这个用2把，放在这里，然后捡2只鸟回来。那我这又撞死了4个，那不是又得还得又还要？对啊，你那4个难道没有别的卡，没有别的功能可以解吗？那你为什么不在减4的时候先用掉别的，然后下一个钱？那我一定数是钱，是你的钱。3、4、5、6、7、9、11、13、15、16、22、20、21、22、23、24、25、26、27。这是4。哦，吗？哦，你真牛，你真牛！我这次没到哎。对，没到是应该要扣分的。是啊，那我们还是不能。耶！你结束了吗？到这了。结束了吗？结束了，太棒了！益智又很有乐趣。我知道了，原来鸟什么玩意，在晚上不开灯，它反而不会撞到，开灯才会撞到，很长知识。我觉得要带我儿子玩。好，结束。该你了。我说什么呀？首先说说我的感受，我觉得这个游戏呢，确实就是它能让我们学到一些知识的同时，也让我们快乐的度过了这个时间。然后呢，学到这个知识就是，比如说咱们的这个高楼。什么东西？窗帘哦，就是一个拉窗帘哦，就是以后没事的时候把灯关掉。对，睡觉的时候可以把窗帘关上，这样对于鸟的生命安全就好。你睡觉的时候开灯吗？你不开灯可以不关窗帘。哎，没关系，有的小朋友喜欢。到时候后面他们说的话都是我配的字幕。有时候晚上，我的镜头结束了吗？我要接电话了哈。有时候晚上会喜欢关灯睡觉的，可以把灯给关掉。好的，我的发言结束了。谢谢你，没死多少，结束了，太棒了，真开心，这个钱真好看，真好，外国人听不懂中文，太好看了，happy，你别讲英文，别听懂了。